大家好，我是查理。都看过哈利波特电影吧？2020年，乐高推出6款哈利波特全新系列产品。全新系列里人气最高的要数海德威，这是整部电影里无线信息传输的最佳工具。这款乐高海德威拥有630粒积木，除了猫头鹰外，还有一个哈利波特人仔。售价399元，适合10岁以上孩子拼件。全部拼装完成，用时120分钟。完成后，作品长约20厘米，宽约35.4厘米，高约17厘米。如果你是哈迷，尽快下手吧。哈利波特自2001年电影上映起，乐高也同期发布了很多套装。从2001年开始到2020年，一共发布了60多款套装。在过往的所有哈利波特的套装里，查理推荐今天的主角海德威。要说哈利的宠物，海德威应该是最具灵性的动物，一直陪伴着哈利。当初选购时看到了宣传图，以为是雕像类产品，拿到实物后发现翅膀还是可以机械运动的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海德威的翅膀运转方式很巧妙，机械原理也相对容易理解。这个机械部分可以让10岁孩子很好的学习它的工作原理，而且很多鸟的翅膀结构都是可以借鉴的。对这款75979，海德威是一款哈利波特必选产品，也属于一个低门槛的套装。最近听说这款产品部分店铺已经开始缺货了。